蛋吧，爱情。滚蛋吧，渣男。喂，老婆。老公，小小这边出了点事儿，我今晚不能去了啊。啊。你要按时吃饭啊。嗯。那我挂了，拜拜。嗯。滚蛋吧，渣男！滚蛋吧，中央空调！龙一，我爱你。啊？谁呀？嗨，小姐姐们！谁也不见啊！嗯嗯，谢谢。哎，嘉玲姐，哎，张怒帅什么时候这么体贴了？亲弟弟嘛，啊，比那些什么渣男好太多了。应对。靠。